台风沙琪玛来了啊！过后就发现了大水母，看没看着？哇塞，这个大啊！哎，我刚才好像还看到哎，又来一个！我的妈！快点跑，快点跑！哇！哇，这里一个，看到？这里一个，哇，这个小没啥可看的啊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哇塞！这里一个，啊！哇，这个大，看到？不要碰这个红色的东西啊！这个东西特别，我这个好啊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哈哈哈哈哈！发财了，又来一个啊！这里还有一个，哇！看到？又来一个，太好了！